Hello， 大家好，我是王胖。如果你最近刚好要购买电视的话，胖胖今天要开箱的这款产品可以参考一下，也就是画面上现在看到这台东元的 TL55U12TRE， 它是一款55寸的 4K Android TV 智慧显示器。究竟有哪些特色？底下帮大家一一做介绍。首先看到的是外包装，型号在这边。产品的特色包括 4K 解析度、Netflix 正版授权等等。买的时候呢，也都会提供免费的基本安装服务。来看到显示器的本体，尺寸方面不含脚架是 123.1 乘 71.7 乘 8.85 公分，包含脚架的话是 123.1 乘 76.7 乘 21.2 公分。造型的方面采用的是相当主流的设计风格，萤幕四周是窄边框设计，左右跟上方的边框只有1公分，下方也只有2公分，提供不错的视觉满足感。下方的中央是东元的 logo， 同时也可以看到电源灯以及红外线接收器。脚架的部分采用的是金属材质，除了摆放起来很稳固之外，搭配亮面的黑色烤漆，整体看起来相当的利落高雅，放在任何装潢风格的空间中都可以完美的融入而不会显得突兀。所有的端子都集中在机身的左侧，比起在下方的设计，在侧面的插拔会方便很多。内建呢包括3组的 HDMI 2.0 以及 AV 端子、3.5 音源输出、光纤音源输出、网路孔各1组，还有2组 USB 2.0， 大致上该有的都有了。背面可以看到20×20的壁挂孔，可以安装符合 VESA 标准的电视壁挂架。转回到正面 ，TL55U12TRE 配备了一块3840×2160解析度的 RGB 真 4K Bright View 超明亮面板，支援最高 4K 60帧显示，5000:1的对比度，10 bit 色阶以及 HDCP 2.2。除此之外，你也可以在设定中针对画质以及声音进行更进一步的设定，来满足个人的观看习惯。在实际体验方面，个人认为 TL55U12TRE 除了真 4K 解析度在55寸面板上的表现十分细腻之外，色彩的调性我觉得也相当舒服，看起来非常饱满透亮，但同时却不会太过浓艳而显得不自然。另外，它也支援 HDR10、HLG 以及杜比世界3套 HDR 影片标准，可以让显示的画质更鲜艳明亮。音讯方面，除了有2组9瓦扬声器之外，也支援了杜比音效。设定中可以开启 Dolby Digital 以及 Dolby Digital Plus。这代表你在观看串流影音平台，像是 Netflix 的时候，只要有看到出现 4K Ultra HD、杜比世界或是 5.1 音效的标志，就表示在观看的时候能够享受到更好的声光体验。TL55U12TRE 还有一个超棒的地方，那就是开机速度超级无敌快，官方宣称3秒极速开机，甚至我觉得还是比较保守的说法。实测过程中，有时候唤醒甚至还不到3秒，几乎是随按随开。这除了是因为它提供了类似休眠的待机模式之外，还有就是它内建的 ARM 的 Cortex A554核心处理器，提供了相对充足的性能。除了开机快速之外，一般操作的流畅度也很好，无论是在选单中的切换，或是应用开启的转换过程，都算得上是十分的及时快速。另外，它也支援 HDMI 装置联动开机的功能。我测试像是 Chromecast with Google TV 或是 Sony 的游戏主机 PS4， 只要开启装置，显示器就会自动跟着开机，并且切换到对应的 HDMI 讯号源，或是在显示器开机的情况下启动其他的装置。例如让 PS4 开机，讯号源呢也会自动跟着切过去。不过呢，我这边有测试到中华电信的 MOD 不支援 HDMI 联动，还有 MOD 的遥控器可以直接控制 TL55U12TRE， 多按一下开机键，其实也不会太麻烦。TL55U12TRE 搭载的是 Android TV 9作业系统，除了内建的 Netflix、YouTube、Play 电影以及 Amazon Prime Video 之外，你还可以到 Google Play 商店里面去下载各种应用。以串流平台来说，像是爱奇艺、MyVideo、Friday 影音、立 TV、Line TV、KKTV、巴哈姆特动画风以及 HBO Go 都可以下载。音乐的部分只有 Spotify 之类的，其他还有一些像是小游戏啊、小工具之类的应用程式，可以说是应有尽有，都可以依照需求自由扩充，让功能变得更丰富。遥控器可以看到 Netflix 和 YouTube 的实体按键，除了按一下就可以快速开启之外，这也代表这台显示器有获得这2个平台的正版授权。设定里面也可以看到相关的认证号码。其中 Netflix 的部分有没有授权其实差很多。如果你的 Android TV 智慧电视没有 Netflix 的授权，虽然也可以透过 APK 来安装 Netflix， 也是可以观看到影片的内容，但是解析度之类的就有可能会受到影响，没有办法享受真正的高画质内容，声光体验会大打折扣。所以如果你喜欢追剧的话，建议是买有通过认证的装置会比较好。TL55U12TRE 的遥控器也支援 Google 助理声控操作，想看什么或是查找资讯，只要按下遥控器上的 Google 助理按键，然后对着麦克风用说了就可以了。鬼灭之刃。这台显示器它也有内建 Chromecast 的功能，可以支援 Android 跟 iOS 装置的画面投放。例如你在手机上用 YouTube 看影片看到一半，
回到家想要切换大萤幕继续播放，只要点一下投放键，选择投放，显示器就会开始接着播放影片。或是你也可以把手机画面直接映射到显示器上，一些没有办法投放画面的应用，就可以透过这个方法在大萤幕上显示。好了，那以上呢就是东元的这台55寸 4K 显示器 TL55U12TRE 的开箱介绍。个人是觉得它在显示、音效、端子配置、功能应用以及外形质感方面都有不错的表现。个人最喜欢的还是它的超快开机、流畅的界面、HDMI 联动，还有支援 Chromecast 的功能。当然，在画质以及音效上也有很好的表现。支援 Netflix 跟 YouTube 的正版授权也很重要。价格的话也落在2万以内，还算不错。总之，如果最近想要换电视的话，可以把这台列入考虑。产品的官网链接我会放在说明栏，有兴趣的话可以点过去参考一下。那这次影片就到这边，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欢迎帮忙按赞、订阅、分享，还可以全当。我们下次见，拜拜。